大家好，我是远见眼科张琦医师今天在这边跟大家谈一谈大家都很好奇的白内障题目。当我们有白内障的时候，我们要怎么样选择我们的手术方式？我们要怎么样选择我们的水晶体？怎么做才能够大大的提升我们手术的成功几率？那这集的影片呢，最重要是来帮大家解答这些最重要的关键问题。我们一定都会先面临老花，再面临白内障。为什么？因为我们的老花其实就是我们的水晶体呢，它慢慢的变成没有弹性。那白内障呢，是水晶体慢慢的变浑浊。在它还是清澈的时候，但是它失去弹性的时候呢，我们的调节焦距的能力就变差了。我们就得戴眼镜在前面辅助我们调节焦距。那等到呢，我们换眼镜换到呢也看不清楚的时候，就变成是白内障的影响。假如说我们初老，然后白内障又被诊断出来的时候，这时候其实我们为了说再去更进一步去检查说到底这个人的水晶体混浊程度，我们会有一台客观检查仪器呢来去看出我们的水晶体的通透度。那这个通透度呢，其实就是水晶体的混浊程度。检查出来之后，我们发现说，它看起来还算清澈，可能还会10年之后才会需要动到白内障手术或更久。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考虑先做老花雷射。但是假如说呢，这个人的水晶体已经混浊到一定的程度，那估计可能5年或是更早就需要去开白内障手术。那这个时候我们就会建议他，不然你就等到白内障水晶体熟了之后，我们再开白内障，因为其实再过几年就要开白内障了，那这样比较可惜。我们就等到那个时候一并用白内障手术方式来去解决我们的近视、老花还有散光这些问题。自费呢，其实就是一个功能性的提升。那飞秒雷射有什么样的功能性的提升？我们就把它简化成3个步骤。3个步骤就是我们的伤口的制作，还有我们囊袋的切割，还有另外我们的中间核心硬化地方的切割。在做伤口的时候呢，我们眼睛常常乱动。乱动的时候呢，有时候我们做出的伤口就会过长或过短，那这时候就会造成伤口愈合上的一个困扰。那如果是用雷射切割的话，每次都是一样的那就对我们来说就很简单。好，那第二个呢，就是我们囊袋的施除。那这个囊袋施除呢，很关键也很重要。我们要做的很圆，然后要做的大小适中，才能够让我们的水晶体置放在那边的时候，是一个我们最好的、最理想的位置。假如说我们做的太大，水晶体可能会比较往前跑，那这时候它可能就偏比较近视。那囊袋做的太小的时候呢，囊袋还会再收缩起来的时候，水晶体往后移动，我们知道它远视的移动。如果说它做的有点偏位的时候，那这时候水晶体可能会有点倾斜就会造成它高阶相差的增加。所以呢，这个囊袋制作实在是非常关键。所以我们每次称赞一个医师说他做的很好的时候，都会说你这个做的跟飞秒雷射一样好。大家就知道说，原来飞秒雷射做出来就是100分，我们就是在追求那100分。第3个呢，就是我们在中间核心的切除。那这个核心的切除呢，有些人是到了非常硬的时候才来的，那这时候我们就用很多的能量来去把它清除掉。就像我们如果牙结石很多的时候才去找牙科医师，那这时候我们一直清的时候就会发现说，哇，我们一直在出血。对，它就是因为伤到旁边的组织了。那我们在做切割的时候，我们会尽量用比较少的能量。所以呢，如果我们先用飞秒先把它切割完成，再直接把它吸出来，这样就可以大幅度降低我们超音波能量的释放，来去保护我们周边的组织，让我们的术后恢复可以更快速。我们先讲到说，我们其实水晶体大致上就分为单焦跟多焦。单焦点就是只有看到一朵花，或者是如果我们把它放在看远的，我们只看到墙壁上的时钟，我们看不到说，我们手上的标价到底多少。那如果说我们留度数留得很近，留300度，那我们只能看到手上的标价，但我们看不到墙壁上的时钟，其他距离我们都要靠眼睛来辅助。那我们不想戴眼镜的情况之下呢，我们就有所谓的双焦点或是3焦点。那代表什么意思呢？我们可以想象说，墙壁上拍一张照片，然后呢，我们的花拍一张照片，然后我们的标价拍一张照片，然后3张照片合在一起。这3个东西都有了，可是呢，中间其他地方都是模糊的。那这个时候我们的确方便的，我们可以靠一只眼睛就远中近可以看到我们想要的影像。可是呢，中间缺乏了这些东西，会造成影像会觉得不够锐利。另外呢，会造成我们的光线晚上会散射。单焦点它的锐利度很好。3焦点它的方便性很好，可是锐利度不够好，那我们就要往中间靠拢。为了要改善3焦点的缺点呢，要想要把这些影像融合在一起，大家开始设计的延焦段。延焦段呢，在单焦点呢不方便的情况之下呢，我们就想要再延长多一点，延长50度。
那这个时候可能在我们近的时候呢，就花跟标架可以一起看得到了，可是远的不行。那所以呢，为了取得一个方便性跟一个锐利度一个综合呢，我们就开始有了长延焦。那长延焦代表什么意思呢？长延焦它开始把这3个影像融合在一起。怎么融合呢？我们就把景深变窄了。变窄的时候呢，我们在一只眼睛呢，可能远的那一只可以看到墙壁上的时钟，可以看到这里站谁在跟我们讲话，可以看到花朵。可是呢，我们看不到标架，所以它可以看到远到中距离。另外一只眼睛呢，可以把它摆在中到近距离。为什么我们手机要发展成2、3个镜头，都是这个原理。我们不要靠一支镜头想要吃遍天下，我们可以装另外一个镜头上去啊。另外一只眼睛就会装在我们花到标架的距离，这时候这只眼睛可以吃中到近距离，这样2只眼睛合在一起呢，就看到墙壁上几点，这里站谁，那花还有我们的标架全部融合在一起，形成一个连续的焦段。那这样子呢，又可以保有它的锐利度，又不会有分光而造成晚上散射的状况。所以呢，后来呢，大家三焦点就慢慢的 shift 到我们现在的长延焦，大幅降低三焦点我们会有的困扰。我们要知道说我们自己生活上有什么样的需求，比如说有些人他住台北市，那他晚上也不开车，那都是坐捷运、坐公车都有人在，他会选择三焦点的。那假如说我们是上班族，晚上都8、9点才下班，晚上开车还是很重要，那这时候选择长延焦的远中中近。那假如说你现在已经退休了，我现在就是想要出去游山玩，我现在就是想要打球而已，或者是晚上都要一直长期开车的，那选择用单焦点的。看远的也是一个方式，我们会帮患者检查，看他整个眼睛的整体的结构，不然说他之前有没有做过近视雷射，不然说他现在的黄斑部、视神经到底够不够健康，到底能不能够装到这么高阶的水晶体。我们要知道说，我们有什么需要去避免的，在跟医师好好的沟通之下，我们来做出一个最好的选择。没有最完美的选择，只有最适合每个人的选择。那我们白内障呢，术后比较常见的恢复期的一个问题，刚开始有角膜水肿，水肿也要需要神经消退，这会让我们视觉都会稍微比较模糊一些。慢慢的这2个因素改善之后呢，视觉就越来越清楚了。那还有眼睛干的问题，眼睛干的问题不只在我们的近视雷射术后会有，连在我们的白内障手术也是会有，通常会有2、3个月比较偏干。这2、3个月，我们就好好的保护眼睛，保养眼睛，好好休息，点人工泪液。慢慢的3个月之后，基本上都会恢复到术前的状态。还有我们的视差的问题，不然说我们一只眼睛恢复0度的时候，一只眼睛还600度近视的时候，这时候怎么样去搭配协调？不然说我们可以把我们的眼睛度数改一下，我们可以换隐形眼镜，这些都是一个另外一只眼睛还没开到的时候，一个过渡期的一个应变方式。最后就是我们的水晶体的适应。多焦点水晶体其实有些时候是需要适应期的，或者说大脑会对这个影像重新解析、重新适应。有些人就是回习比较慢，那我们就需要一点耐性。那甚至有些时候呢，当他这只眼睛一直没办法学习起来的时候，是因为他一直在用另外一只眼睛在看东西，因为他就觉得这只眼睛模糊的时候，大脑就一直依赖另外一只眼睛。我们反而会建议他干脆这只眼睛一起处理掉，2只眼睛都是这样的影像的时候，大脑没有办法逃避，他一定得适应它的时候，反而适应期就快了。所以这些都是一些我们过程会有的问题跟一个解决的方案。白内障手术呢，有几个很重要的关键，包含说我们的水晶体的选择适不适合我们的需求，还有我们的计算，还有我们的手术的执行，这些都很重要。所以一开始来，我们就要先沟通我们的需求。那我们需求呢，就是说我们平常比较着重在看远来看近，然后呢，我们可以适应什么样的水晶体，然后接下来就是检查跟计算。好，那检查呢，除了说检查我们的眼睛整体结构够不够健康，另外检查我们的角膜，之前你们做过雷射，那目前做完雷射之后，它的规则度、它的高阶相差，这些能不能接受这些多焦点水晶体？我们的角膜呢，不能够只是知道它数字而已，我们要能够用角膜定图看到它的全貌，这样子对我们水晶体的位置的置放，还有我们闪光轴度的对位，都非常重要。我们平常验光机只有测4个点，我们在好一点点的白内障计算的机器，测18个点而已。那我们角膜定图会测1万多个点，就是为了找出我们这个角膜最重要的一些资讯。我们不再像瞎子摸象一样，我们会直接看到大象的形状，就知道说原来这个象长什么样子，我们可以怎么样去处理。另外就是我们度数的计算，最后我们水晶体装在这个囊袋里面，它的位置到底在哪里？位置前一点、后一点，度数都有差异。所以呢，我们借由多台机器去交叉测试，最后再来决定我们到底要装水晶体装几度的，装的位置要在哪里，轴度要在哪里。
最后才会得到一个最清晰的视力。我就举上礼拜有一个例子哈，他在医学中心开完白内障，他用飞秒雷射，然后又开散光多焦水晶体来的时候说他现在开完1个月看不清楚，验光机一量，散光有点偏微或什么了。可是呢，事实上呢，它并不是散光装的不对，而是因为它角膜还在水肿，我们就有新的角膜地形图来去侦测说原来你角膜还有部分是水肿的，造成这个散光的偏差，手术时间是需要恢复了，你只需要等待角膜水肿消除，散光就变回原来角膜散光，你的水晶体装的位置很好，它就会矫正掉你的角膜散光。所以这是术后我们所要去追踪的这部分，需要点耐心。我们还是要注意说，我们要跟医生有一个好的沟通不然说我们要沟通说我们的眼睛、我们的需求那我们的眼睛现在目前的状况。另外呢，我们检查跟计算就很重要就是说我们检查眼睛的结构，计算说我们最终水晶体的度数，还有水晶体的位置，这些就非常重要。另外就是好的手术技巧，一个比较丰富经验的，然后可以带领我们安稳的度过这个手术这个流程。所以要3个好要好的沟通、好的仪器、好的手术方式，来去达到我们的一个最后一个好的结果。